我们上课第一个动作，你是不是坐得太久？精神失去注意力，对不对？我不要让你打你自己的脸颊，哦，那个会出声响，对不对？我们拿出你的手，把你的双手热烈的掌。让我们下一堂。好，谢谢。这个欢迎我们秘书热烈的掌声。那你班长你给我乱溜看，看起来比较紧啊，时间考得不好，都怪东怪西，请看书。Good evening, everyone. Good evening. Hey. Okay, have you guys seen the recent news? Just last night, President Obama have around 11:30 last night, he announced a special announcement about the Malaysian airline being shut down by the.Along the Ukraine border, right? And the news announcement is around 11:30. Anyone saw the news? Raise your hand. Yeah, that's good. It's an interesting comments from President Obama. Because it's a tragedy. But United States President, of course, he says some condolence to the people who was on the flight. It's a tragedy. It's a sad news. But at the same time, the shutdown of this airplane also resolved some issue between Russia and Ukraine, right? The interesting part is Russia have sent some of their troops across the border or their weapons across the border.You know what kind of weapon there? The missile, right? Missile. And the soldier, they even released some of the news or YouTube videos shows that the conversation between people who they have some secret conversation between there and they took away the conversation. But they revealed some of the details of the time when this thing happened.Because the one who pressed the button, they saw they got a big shot, right? They hit the big birds. But actually, it's a civilian airplane. The civilian airplane, okay, that's another story. Do you know why they off the court? They're supposed to fly according, along the border. But the Malaysian, their pilots, just like 500 different from the original line. They move southern part. Do you know why they do that? According to my understanding, they try to save some gasoline, right? And they fly in right into the war zone, and they cause this thing. Save little, but cost a lot. Many people's lives. Some of them is from what? Netherlands, right? And most of them are specialized in AIDS, Medicare.The researcher, very famous one, and probably also 180 children on board, and they are all killed. It's just like that. It's very sad. Okay, it's a tragedy, but in the same time, some international issue was solved. Okay, so now the problem is Malaysian, they didn't fight any country before, right? So they probably don't have the awareness of
what's the intensity in Europe. So they probably take it lightly. So any country, they should pay good attention to international affairs. Because now, globally, each country, they relate to each other. Okay, even United States want to pose some sanction against Russia. United States have to think about if their sanction will affect Europeans' interest in Russia. Because Russia's commerce, okay, their business is all over the world. It's connected. So if you pose sanction against Russia, then the rest of the European country, or even United States itself, were hurt by this. So it's a tough issue for international affairs. But every cabinet member like us, like everyone here, you should know about this news. And be aware of this and keep updated. Okay, 我讲到这边，你们知道我在讲什么吗？怎样亚秋 ？OK， 拜拜，讲好，这比顶个更加管算。我咧讲吼，昨昏半暝差不多11:30，奥巴马总统不是开一个记者会不？对吧？哎，记者会咧讲啥？就咧讲，马来西亚航空公司叫人拍来，对吧？啊，拍来了后，安怎？伊趁这机会就是咧讲普丁的代志啊，讲因为伊佫开始放一挂影带，影带佫有迄个对话，就咧讲飞机是安怎拍来，伊阵讲嗨啊，惨啊，我拍唔到啊。哇！啊，结果有几个影片追踪这个那个飞弹的那个车子，啊，佮走的保卫啊，佮逃走去，啊，佮翕规定的相片，这个、趣味啊，趣味唔是讲，当然这是个悲剧，但是这悲剧同时也让那个本来乌克兰跟 Russia 那边的平衡，现在突然就是一面倒了嘛。现在普廷就变成不受人家的 support 了嘛。他在国际的形势上面已经变化了，啊，趁这美国趁这机会就来解决这问题啊。更加顺水，更加杀，更加严，所以这就是国际政治上的变化啊！迄趣味啊，咱每一个内阁拢爱注意这款代志啊。过去咱吼国民党统治，咱无需要去知影这款代志。咱是干知影吃饭、睡觉、唱歌、跳舞、买东东尔，干不是？拢资源回收人嘛，对不？我讲几啊届啊，这已经押韵了，那大家拢不会啊嘛，对不？吃饭、睡觉、唱歌、跳舞、买东东嘛，吼，咱不是这款人嘛，咱已经叫叫出来吼，好，赶快。这我们这当中哈，有多少是参众议员？请举手，我来做一下调查。好，请放下内阁，请举手。内阁阁员哦，好，卡这哦，哎，请放下。啊，郡守，请举手，滚手的，好，啊，卡这哦，来。啊，不是该人会问同样问题，我相信答案还是会有一些人举手，不过没有关系，我欢迎。请问哈，参众议员，咱基本上做参众议员，啊，咱阁员嘛，吼，在咱的新成立的台湾民政委来对吼。参众议员对咱人民的看法是虾米款？认为人民上大的请举手啊！来举手，认为人民上大的请举手，放下，嗨啊啦，完蛋了，真的完蛋了！我问你啦，你们是参众议员，啊，请问你权力的来源是人民投票给您来的哦？你二十年免改算，到你做个老不爱做为止，啊是啥人投票哩？人民给你的票哦，唔是嘛？啊你今日来个只是你考试考外高，那唔是嘛？对不对？啊为什么人民上大？我请问你，啊内底讲个那个阁员哦，你阁员负责任的对象是谁？是人民哟、哦。参众议员也就算了，你阁员嘛跟人握手，迄更加奇怪。你阁员有上面嘛，有下面的嘛，你有你的下属，上面有你的头家嘛，你有左边右边有同事嘛，啊，你这叫做 position yourself， 麦克换了位置要换脑袋，袂使阁过去跟百姓同款，还是讲我报纸去操弄一点人讲，哦，人民上大拢举手，安尼还啦，咱即摆是美国军政府下骹的民政府呢。是军政府呢，不得开玩笑呢。啊，你要人民上大害啊，因为现在人民拢够国民党各个头脑拢洗掉啊。啊，因人因上大，伊做你的头家，伊甲你下面你一尊，你要做啥物代志？怎么得了呢？伊拢想讲伊中国人呢，
阿妹安怎？因来上大，伊都变做你头家去啊？不对吧？这唯一受过法理训练是咱这群人呢，你头脑都还清楚呢？权力的来源来自于哪里？你要对谁负责？你这个权力搞清楚呢？特别是内阁阁员呢，一个命令下来，你如果没得执行命令的话，就是安怎？拿掉了呢，换位置呢？因为怎样命令的权力的来源？那你起码吼，本来是无权力的一般人百姓哦，拢素人，所以你唔知这件代志。你唯一知道政治这件代志，透过报纸，啊报纸给你扭曲，啊你真正雄心去投一阵海啊呢？你袂使把迄款过去迄款国民党的报纸夹出来，还是教育夹出来迄物件摕来咱台湾民政府呢？这样会出状况哦，完全改袂给你。人民不是上大，错了。我等下偷偷跟你讲，来下一张。咱过去吼，都让家是对从下而上，这是有原因的。哦，权力东西哦，人民红利啊，讲这個，啊我跟你讲吼，啊而且，迄过去先不讲迄人民最大，应该有一个同心站起来跟我们讲，啊徐老师，啊难道你的意思是讲民主是错的吗？我讲看你怎么讲哦。你若照中国人这民主这两字，被中文玩得死死的台湾人，你有问两字卡死去啊？在中文内底叫做人民是主人嘛，对吧？英文叫 democracy， 它是一个倾听的组织的系统，不是叫人民拿做猪狼面状。来下一张，你看看，来，这是30万人，阿里娜代表一个州还是几个郡，60万人，这个的两倍。他是你的主人，啊，你要听下人诶，头脑清楚一点嘛。60万人当你的主人，啊，主人可以下命令。我只要领导，只要两个把北部委两个人意见不敢关，你那都会议啊，对不？他就可以操弄你们两个人的不同意见，啊，就为所欲为。啊，你看60万人，请问谁最大？我跟你讲，到尾啊，拢是民意代表赶快小大了，差十几个啦。我起码我掌权嘛。反正4年才一任嘛，你把我推翻，你把我那个罢免掉也很困难啊。这四年我就想办法捞我自己的利益嘛，都是这样的呀。你还管得了、管得动他吗？没办法了呢。60万人啊，你别听下人民哪里在想多啊？再想清楚哦。如果人民想多，还准那边弄啊？所以民主，如果来回到上一章。如果民主是一个好的制度，啊，为什么私人公司不要用民主制度？哦，所以，私人公司民主，比如说咱这个咱讲球队的吼，巴西不是踢他们足球队不能是啊 ，owner 要 owner 叫啥？老板，球队老板，啊，他要请一个经理，啊，经理再请什么教练，对不对？啊，经理也按照他每一个人专长不同，选不同的球员来玩。比如说有的人适合打前锋，有的人适合打后卫，有的人适合后补第二线，这是按那一个结构嘛。啊，如果一个球队是由民主决定，哦，今天我要选谁是教练啊，谁打前锋谁打后卫，球员自己投票决定，就看队伍还可以出去打吗？不行嘛。啊，这样一家公司如果决定说我们下个月要生产什么产品，大家投票决定啊，我们每天的工资工作几个小时，大家投票决定更多啊，那些公司很快就完蛋嘛。但是哦，我来讲，西班牙果然有一家公司想来做。我不知道我做，对，那叫做 Mondragon Corporation， Mondragon 这个很特殊，你们可以上网去查这家公司哦。他真的搞民主哦，他们员工占有很多的那个影响力，决定的管理阶层是谁哦。结果哈，最近哈，伊来对一个部门。已经下档 bankrupt 破产了，他 run 一阵子，好像是一个经典哈、哦。啊，结果有一些管理学者就说哈、哦，这个 Mondragon offer an alternative to capitalism， 就是资本主义下的另外一个选项。但是呢 ，is still embedded， 就是预存哈、哦，在 capitalist system， which limits Mondragon's decision。就说即使他表面上说是民主在运作，但是他还是在资本主义下系统里面的一种修正的方式。他不是真正说民主也让 run 一家公司，你们上网去查，我今天不会花太多时间来解释这家公司哦。他就是想试图用所有的员工都拥有公司的股份，这样来 run 一家公司啊，包括产品大家都
大家一起做决策，一起做决定。就跟公司真正遭外界外面的生意的市场，啊，都完蛋了，一定会出问题，迟早啊，果然没有错，几年之后出了问题。先不讲这个哦。所以人民当主人，主人是什么意思？政治决策、制定法律以及实施各项有关公共利益的计划，需要深思熟虑跟有条不紊的商讨复杂的问题，这就需要花费时间跟精力，根本不是广大群众的公民做得到的。试问，有关于运作国家的相关议案，哪一样是全体公民一起做决定的？当每一个国家主人的权力不到千万分之一的时候，责任者就消失在人群当中，都像那样。哎，如果一家公司都不敢用民主的制度来 run 的时候，那比一家公司还复杂几千几万倍的国家的机器，为什么可以用民主的制度来做？啊，一定完蛋了嘛！连一般公司都不敢那做，啊，国家比这个复杂几千万倍。你才是要用民主制度来管理，所以民主制度不是一个管理制度嘛，它是一个什么？在民主国家叫做授权，我来讲，在君主立宪 体制底下，民主制度是倾听机制，而不是治理机制。在共和国的 Republican 的系统里面，是一种集体授权的委托机制，把权力给出去了。我现在慢慢慢慢帮你解开哈，所谓的民主是按哪来？咱过去用干唔丢嘛？啊，熊众那么跟始终有种熊炸要民主的，那公逼狗，来，那看逼狗，下一张，再下一张，好，这过去，咱即马代志本对过，好，咱等起，这种大家都上过吧，都考过，哎，考过郡守考试，请举手，好，请放下，那够够重要啊。但回到这个系统，我们过去是以为这是逼狗人的系统，逼狗过去吼，嘛，在英国统治底下，它是直。等于是殖民地啦，哦，啊，殖民地，英美国人就起一件代志，就是家里抽税，英国跟你抽税，啊，但是被抽税的在住在这个美国的几州的人哦，他没有代表在英国的议会里面，所以谁在一抽啦，啊，所以就讲，那是温伯代表在英国议会来对，安尼温伯交税，都安尼就差起来，啊，英国国会佫坚持讲，你若无资格，讲有一个代表在一起啊，所以就拍起来，拍到尾啊，安怎，因拍赢啊。啊，所以美国伊就脱离什么英国的统治独立出来，所以美国人从骨子里面就就切机关系统，都顶管有一个皇帝，因为一贵体吼，机关 aristocracy 就是贵族统治，里面有一些贪污啊，有一些腐败，所以动不了，所以换起来啊，今麦是吧？本来国王的位置往这想，一共阿伯呢，以后权力都是全体人民的，以后所有美国的权力是属于，所以林肯讲民有民治民享嘛，但是这不是咱的系统哦。这样过去用来搞，结果民有民治民享，意思就是所有的人民都是主人，所有的人民都是主人的话是什么意思？每一个人都分到一点点，对吧？对不对啊？但是你的权力只是占千万分之一，如果有一千万人，有一亿人就一亿分之一，对你来讲已经没有意义了嘛？在科学做研究里面，千万分之一、百万之一都形同没有嘛？表面上你的权力是人民的好听话，但实际上还是什么？还是要统治阶级嘛。所以美国还是又干嘛真贵，永远都几个家族在那边嘛，对吧？虽然美国这么大，在管理每次都说换人，但是永远都是就是那一群人在管理啊。那我柯林公把所有的决策交给所有的人来做，我柯林嘛，我对来讲任何决策都很复杂，一定这群人民又要授权给一群的经营者来管理嘛，高波亚一定是这样做的嘛。那那血统不赶快嘛？那顶关系啊，君主制度国家，权力是在一个人身上，啊，起码权力在分散这么多人上，一个人身上，透过参议院、众议院管理所有的人，在座各位都是这管理阶层，你不能再用人民的脑袋来思考了，你的位置已经换了，你不是在人民哦，不是人民雄多啊，啊，你授权的单位是顶管好你的哦，啊，咱起码授权单位是啥人？美国军政府嘛。好，咱的美国民政府嘛，连军事嘛不是咱管，外交嘛不是咱管，我们只是管民事，这是咱的 position。啊，咱即摆等级阁是被占领状态哦，阁毋是正常的议会哦，也叫做 pseudo 虚的、假的，好像是其实不是的一个议会哦。啊，
啊，但是虽然是假的，好像不是，是暂时的，但是让我的过渡时期，让每个这个议会带去啥未来，这个未来的开始以后，即将让回到大日本帝国了，让议会正式的议会准，那时候什么时候我不知道，待会我会讲哦。都是安尼啊，现在问题就是所谓的民主制度的时候，消失在人群中的统治阶级，已经触鼻哦。所谓的民主制度高不要哦，已经没有责任者。没有责任者，你要怪谁呢？大家都选出来的嘛，所以应该的讲，洪仲丘案都在国赔对吧？高贵啊国赔对吧？啊，大家就怀疑哦，总算国赔了，结果国赔是谁赔？大家赔啊，还不是回到你们？这叫做民主哟，国赔就是大家赔，啊，钱花个管大家赔个济，啊，结果做唔到代志拢因，所以是消失在人群中的统治阶级嘛。你越是讲人民最大的时候。就是人家可以上下其手的地方，所有的贪污腐败东西，人民最大来得造出来。当你这些话，人民想多一尊，我来讲，这是假的话。实际上，你是被该贪污，夺取人民的权利。实际上，对人民不好的习惯，话想多像什么媒体嘛，是啊。媒体会在人民最大里面获得利益，知道吗？媒体靠下面讲，广大的消费者去消费他的新闻嘛。啊！你们当然改了一个公，恁小大上好啊！啊，你都来听我的啊！我讲你上大，我是你的代言人，真正可以摕到政治利益是因啊！你讲我，你来看我报纸的人愈多，我的代表性就愈强，我都在跟人家，我就有权利，我有政治权利，我都这样拖后杠的。哎，你们突然就跑出一个，你没有要求他代理，他跑出来当代理人的人了，就叫媒体呢。他这个媒体还不够，他还做民意调查哦，对不对？但你我告讲啊，来下一张，再下一张，还有一张有政府的那一张，哎，这是美国的政府的组织架构了哈、哦，我用三 D 图给你们看哈、哦，这边底座我为什么会被攻击哈？因为那看到 Beagle 就是个典型的民主社会嘛，啊，我们看它怎么运作，啊，咱慢慢的给您套轨，这个到底是什么样的系统？这个我看后，像英国啊，不是。产币狗这些权力给谁？英国还是女王嘛？但是它还是民主机制哦。它民主机制是用来解决倾听人民的声音，然后内阁去改变它的政策，符合大家的需要啊。啊，这种情况，币狗，币狗这个阶层 X Y Z 轴了啊。下面这个轴就是 Foundation of Government， 就是它的基础是什么？它的立法的基础是什么？它是根据什么 ？Federalism 就是美国不是不同的州组合，那每个州都是独立的州。所以他们要有一个什么联邦政府，就是把不同州的权力合州会，再把它合规定，合大，哦，叫 federalism， civil liberty 就是人权啊，哈、哦、，state 跟 local government， 他们的 local government 跟 state government 都，他们 local government 其实很大的哦 ，federal 只能管到某种程度，还是要 respect 每个州他自己的政府跟他的法律，还有 constitution 就是宪法，美国宪法最高的。就是把这几个州并在一起的哦 ，Constitution、Civil Right， 然后因为这样的权力的授予之后，产生组织，组织就是一柄哎啊，什么组织？三权分立的组织，权力互相制衡的组织，哪三个？行政、立法、司法嘛，对不对 ？Judiciary、Congress 跟 Presidency， 那总统的话就是最大的行政机关。总统的权力很大，我待会会跟你讲，他在美国的系统里面，总统有多大？这叫 institution of government。然后有了权力的基础，有了权力的组织，接下去是什么？产生权力的行为。权力的行为就像这个嘛，像媒体跑进来啦，或者政党政治啊 ，political parties， 哦，或者 interest groups。当初哈、哦，美国宪法的制作者不需要有政党哦。因为政党会变成 group， 又变成一群一群，他希望每一个人都是 individual， 可是后来又变成群体之后，就有不一样的游戏规则会产生哦。我先不讲那个，好，讲到这边，先讲总统，美国总统权力很大哦，哦，他可以对外对内。来，我们看下一张，就是美国总统的那个，再下一张有一个组织架构图，你看左边是什么？立法院嘛，哈、哦。有 Library Congress 嘛，就是国会嘛，哦，参众议会，我讲到参众议会就讲哦，以前
在美国的参众议会哦，其实参考在英国里面的上议院跟下议院。啊，英国里面的上议院、下议院，上议院代表贵族统治，较好起来贵族；啊，下议院就一般平民。哦，这两个声音都要听。在日本大日本帝国嘛，像呢，他在贵族就是华族，啊，够他在爵士那些代表参议员，他的任期比较久，6年。啊，众议员是代表一般的平民，他的反应比较快，年纪比较轻，哦，他的更换的速度比较快。但是这两个权力都互相制衡，就是 check and balance， 不会太倾向于贵族的统治，也不会太倾向平民的统治，因为这是利益互相平衡。哦，这就是参众议会了。哦，啊，但是美国这个制度又不一样，他们没有所谓的贵族，所以他们参众议员在早期都是大家同样用立法委员就是立法者去把它选出来。哦，那先不讲国会，我现在讲中间这个部分，美国总统，啊，哦，他有多少权力？你看不同的 department， 像我们经常看到就 department state， 对不对？跟外交有关的，国务卿啊，哦，然后 department of defense， 哦，先一个来哈，哦，agriculture， 哦 ，commerce， 哦，商业、农业 ，defense， 像那一天我不是跟你讲嘛，小野寺首相跟美国的国防部长在 Omaha Nebraska 碰面，去参观他学校，有没有？这种亲密的举动嘛，就是说我邀请到我的母校来请你演讲，这表示美日同盟的那种亲密度嘛，对不对？他也是给外界看，不光是他们自己在互相确认，同时和国际看讲，我跟你就麻麻吉哦，哦，美日安保跟合作会嘛，过去嘛唔捌安尼啊，那有人讲邀请另外国家的，诶，外交部的军事的头，啊，到恁的国家的。重要军事，欧马哈接收在嘛是美国真重要的军事中心哦，很多研发重要科技的中心哦，嘿嘛是某种程度当信任，在我都下巴哦，哎，你们上网去查这些哈 ，update 一下资料。Department Defense， 他管的是美国三军还有那些东西哈。Department Education， 哦，后来从那个内政部门分出来的哈，他从那个另外一个啊 Department Energy。比如说美国的核电啊，能源政策啊，以后要它怎么为能源政策不会影响到环境啊污染，这都是这个部门在管的哈，哦。Department of Health and Human Service 哈，哦，比如说，诶，美国的 FDA 啊，食物管制啊，或者美国的那个疾病管制局啊，都是在这个部门底下哈，哦。哦 ，Department of Housing and Urban Division 哦，就提供房子哈，哦，房子的政策。美国的房子政策 ，Department of Veteran Affairs 就是退伍军人的部门啊，哦，这是最近差不多1970几年才成立的哦。Department of Treasury 啊，哦，包括 IRS， 包括你们抽税要缴税那个都是这个部门在管啊，哦。Department of Transportation 所有的交通运输都是一个管的啊，哦。Department of State 跟国外外国的缔结关系。哦，像希拉蕊之前就是 Secretary of Department of State， Department State 啊，哦，他们之前那个头就叫 Secretary of 什么啊，哦，然后 Department of Labor 哦，美国这个对劳工关系非常注重 ，AFL-CIO 哦，他们早期对个劳工关系法，透过这些组织，像这个劳工部门就专门做这个哈，哦，工时的计算、最低工资什么都是这个哈，哦，Department of Justice。Department of Justice 的最高的那个头叫做 Attorney General 啊，你可以看上面啊 ，Department of Justice represents the United States government in legal matters and court of law, renders legal advice 给总统法律上的建议哈，啊，an opinion upon request of President Head of Executive Department， 就是总统问他，他才会回答哈，啊。Headed by Attorney General， 就是他的头叫做 Attorney General of United States。The Chief Law Enforcement Officer of Federal Government 就是美国联邦政府的最大的那个头，像 FBI 啊，他就是 FBI 的头。FBI 是管美国国内国内的啦，啊 ，CIA 是管中央情报局的，那是另外一个部门。那卖给 FBI 跟 CIA 两州会共哈，都不敢管哈。啊，比如说美国的那个移民啊、进出啦、啊、海关啊、INS 就是这个哈，也是在这个部门底下。还有他们也有会交换那个犯罪引渡条例，也都在这个部门之下处理的。啊，最近有几个哈，另外一个独立部门像这个 CIA Central Intelligence Agency， 你要知道全名哦，
CIA 是什么东西？你讲讲 CIA 啊 ，CIA stand for what？ Stand for the Central Intelligence Agency。EPA 就是 Environmental Protection Agency， 保护环境的哈。FCC Federal Communication Commission 就是通讯方面的哈。还有这些哦 ，Labor Relation。还有一个新成立的部门是在布希总统在911之后成立的，叫什么？大家都知道吧？布希小布希成立一个新的 department 叫什么 ？Homeland Security， 对不对？国土安全，对 ，Homeland Security 哈、哦。2002年成立的，他突然他很大的一个 budget 在那边，他里面的 resource 管到其他的部门去了，所以大家很多立法者对这个一直有疑问嘛，他的权力怎么大到这个地步哈？啊，不晓得这个是人家国家的事务，那么没关系谁？我们知道有跟我们台湾有关的哈、哦、，Department State 嘛哈、哦、，Homeland Security 也会关哦。好，我们回到之前前几章好了，麻烦你再回到 OK。好，讲到这个哈、哦，这是美国总统的那个权力跟他做的东西哈、哦。我不知道要不要讲那么多哈、哦。美国总统哈、哦，其实每一任上来之后哈、哦，他要面对的是什么？你知道所有美国的行政部门拿美国薪水的员工有多少是？转逼狗龟野狼这样，三百万人，三百万人哦，你啊逼狗薪水做代级公务人员三百万人，啊你新的一个总统上任啊，贵几弄总统该嘎给啊，啊你就算新上任是别让瓦基丁狼。所以美国总统有权力里面可以换3000个人，3000个他可以任命的，包括刚才那个 department 的 head， 他有3000人都被关这三百万人。美国的白宫里面又有正式的又有三百多个编制的人在这边，在管这个3000人，在管这个300万人。所以新的美国总统上任的话，他会写一个叫 executive order， 他会有美国的行政命令开下去，写下去就可以改变很多政策。所以咱民进党四千人啊，不管你过去的组织有多大，咱这几千人都要做这件事情。但是重点是什么？你要听命令，对不对？你有你自己的意见的话还得了啊？这个组织不就散掉了？所以你们进来是内阁，是成员，而且我们是在暂时内阁，我们是暂时内阁，建金习尊的内阁、啊、不是成平时间的内阁、啊、战争时期是什么很重要，执行命令最重要。贵体 Vigo 有一个 Congress、哦、甚至于连国会都是哦。美国的 Congress 是以他如何执行战争所有事情的效率来决定这个国会的合法性。你若无法度好好的把战争打赢，这国会就散掉了呢。过去的国会是安尼呢？哦，你们再想一下哈、哦，美国过去国会的合法性是来自于他能够切实的执行战争的命令。但今嘛登记嘛是伫个暂时状态哦。OK， 我们再讲另外一个东西啊、哦。刚刚说我们有了权力的基础，权力的机构之后，我们产生很多政治的行为。美国最你们想知道的嘛，最有趣的是政治行为什么？政党政治吧，共和党跟民主党，哦，啊，现在你要问一件事情哦，美国为什么到最后只有两个党？为什么变成两个党？为什么不是四五个党？曾经有过了，像 Perot 有一次竞选 ，Perot 你知道在德州有一个 Perot 成立一个新的党。说要竞选，结果嘛没去啊，消失掉了。美国为什么会形成两党政治？会不会是多党政治？像日本有多党啊，美国为什么两党政治？我跟你讲，就出在游戏规则。你们是权力的拥有者哦，你是从素人现在起来，你要知道权力决定很多事情哦。所以你要从权力的方向去思考，为什么美国会形成两党政治？外共，这是游戏规则。它游戏规则是什么？最高票的人当选。那你怎么把它打下来？你剩下的如果都是票数不够的话，你会想办法 get 州会嘛？ get 州会才有机会下一次把它弄下来嘛？你如果分散了各自小党，你没有机会 ，not a chance， 一点机会都没有把它弄下来。所以最后会形成什么？在野的所有党会结合起来，目的只是要把在上面那个问题拉下来。啊，等到他上来的时候，下面的又开始重组，
又再把它打下来。所以他过告不亚龙只有怎么样？只有两个党。所以你不能讲说哪一个是真正西中的共和党，或者什么是始终的民主党，已经没有了。为什么？在这种权力斗争底下，只有两个党的时候，你只有两个选项。所以里面很多的 compromise， 很多的牺牲，很多的利益交换。告不亚你只是代表一个 interest group 而已，倒是没有那么忠贞。当然主轴会有共和党的主轴跟民主党主轴，可是这是因为游戏规则制造的结果产生两党政治。哦，你们去想哦，因为你们之后要做的任务跟政党政治会有很大的关系哦。我讲的课比较多，你们要去思考哦，先写下来没有关系哦。然后另外一个是在 party 之外，另外一个也想进来分一杯羹的，在国会，我们刚才讲国会代表人民的声音，可是还有一个单位突然冒出来说我也代表人民的声音，不光是国会，是什么？媒体是后来才产生的。扎吉你早期没有那么媒体没那么发达，美国的那个最早的几个在费城七家报社开戏呢，到后来曾几何时有电视也进来了，多媒体也进来了，现在媒体变成一个很大的，那他要增加他的武器的时候，他还跟你讲说我在设立什么民调中心哦。所以你每次你看到媒体最喜欢用什么，根据民调显示你们现在内阁支持率多少多少，对不对？我们再来压迫你嘛，叫你放弃什么权利嘛啊。他俨然哦，好像已经变成权力的另外一个就进来分享了。可是他这个来分享的这个权利的很奇怪哦，他永远说人民最大，可是都没有一个实质的授权单位哦。他说他代表人民，但是人民没有授权给他哦，所以他想办法抓到这个授权，他是用什么？说他的销售量嘛，我这媒体涵盖多少嘛，你小报你就没有影响力嘛，你大报就有影响力，我的，所以他一定要讲什么？他的销售量。改立功，我有这么多人民在看我的报纸哦，可是看并不是授权啊，真正授权机关还是什么议会嘛，真的投票改立投出来的嘛，所以他也想去操弄这个选举的结果嘛，你知道吗？那就是整个媒体它的 nature， 它的本质就是这样子。OK， 我不想讲太多这个媒体的部分哈。所以媒体一进来之后，你看美国总统的大选就发生很多事情了。在媒体的世界里面，什么的人会受到最多人的支持？被媒体包装出来的人，比如说以前的甘乃迪总统，在电视刚出来有电视辩论的时候，他得到很大的票数，倒不一定他就搞哟，但是他是一个很帅的总统啊，难得看到一个。以前罗斯福的时候，如果真的有电视转播，他是坐轮椅的时候，他可能票数就没那么高哦。如果那时候电视广泛程度这么多，罗斯福当不了第二任总统，不能连任那么多任哦，也不可能有什么 New Deal， 这些都大家都被人家推翻，因为太多的 interest group 进去弄了。那可是在甘乃迪就是 Baby Boomer 这一代里面最先使用到媒体来操作，雷根也是一个啊，他是演员啊，但他就是媒体宠儿嘛，他有 camera face 嘛，啊，谁都拍跨屏呢？好像一辈子都不用搞政治了。在未来的世界里面，比如说呢，不是实力，而是表象。虽然看什么叫做本质，什么是表象，我们随时都要去 sensitive about 这个。好在咱今麦内阁阁员跟咱的议员跟谁拢无关呢，所以你们欢乐。以后媒体对你们也没什么办法，他也不能把你弄掉，也不能，他顶多的公共归故为啊，也没有结果、啊。因为我们是战斗内阁哦。我们在暂时状态里面是直接任命的、哦、你们今天考试进来的嘛、哦啊、但是人家嘛就容易给你冲康了、哦、所以咱的内阁要求两件事情嘛，哪两件？法理要清楚，第二个操守要清廉。你给你有这个权利是直接给你的嘛、啊、什么东西可以把你这权利拿走？就是你法理搞不清楚嘛，做错的政治决定嘛。第二个你个人操守不好嘛，你贪污嘛，啊，贪污迭单来对象，死刑呢，没有开玩笑呢。好，就算你觉得说哇这个怎么样，
就算死刑不是我们来做，你哪在他们里面，你哪贪污，你也是被他们夹。好奇怪，哎，把等于把你们好像那个羊哈、送到豺狼虎豹堆里面一样。过去那国民党那个系统就是这样。啊，你现在每一个人派任到不同的单位去当他们的主事者的时候，你专业有人家强吗？没有嘛，对不对？哎，你们都不是这个背景的啊！我突然派你到一个单位，你刚才那个单位在做什么吗？不知道嘛。所以你在专业上面没有人家强，你唯一就是靠法理跟清廉嘛。啊，要不然你很快就被人家弄下来了嘛。但好在温柔和你尚方宝剑嘛，哪两个？人事权跟财务权呢、啊？这就够了啊！啊，接下来你就是要清廉跟法理清楚，这是你唯一能够资助他们的地方嘛。啊，搁听命令、执行命令嘛，这样事情就容易很多了啦。啊，不，我们要把你训练到个你的专业，都要靠一旦控制这顶狼，那个太难了吧？所以现在不是这样做嘛？我们执行的方法，你先来走啊。所以你叫法理，为什么一直要不断的考法理，一直来上课，就训练你们面对即将要到来的执政的那个程序。而且你都要带人进去嘛，不是你一个人走进去嘛。哦，我待会再讲更多。啊，对的，共的这些啊，够几啊 ？Interest group。Interest group 是一定会产生的。回到那个人很多那个地方，我们回去看很多人的那啊，对啊。当这么多人弄五香一准，你会听香两香。我都讲供给这些人东西没有念过法理的，弄行功一席，逮完狼在里被做住为狼，这群人的声音你要听的时候，第一个你当然是不能顺他们意了。但是呢，他们会自己会 get 归动哦，他变成一个大 group， 他不是单独的一个一个。有的人刚刚我解人的声音没搞，就可以揪人、哦、一堆人，也就是说所谓的利益团体就产生。利益团体进来的话，就是用钱权力给你施压。在以后让你内阁阁员弄一部队，包括我们的议员弄一部队的事情，给你好处，让你500万你要来吗？你要走吗？就来咯，你们要面对第一线，就面对这些人咯。500万美金给你不？赌上去啊，对吧？这些利益团体就会归动哦，啊，在美国的总统历年来的总统选举里面哦，大概只有不到50%的投票率，意思说这那是民主，真正去投票，在甚至于像美国这民主的国家里面，大概只有一半的人去投，那另外一半的人是不想投，他想过他每天的生活，这等于外公为资源回收人的生活方式，一插出来就去啊，一过也几季的后啊，他不想参与。啊，这50%里面又只有几个%的人真正愿意去参与，然后去影响决策。啊，这些人是什么？就是跟他利益有绝对相关的人，就是要进来，各位被该圣的人对这些人。在这个里面哈、哦，又回到一个基本的状态，叫做部落形式。当人很多一阵，又回到勾扎时阵的部落抬来抬去啊。又是跟权力，只是贵体是用杀的，金马是用斗争的方式，哦，所以他们叫做，在美国里面，他干脆就把它正常化，叫做 lobbyist， 哦，国会游说团、游说说客、利益团体代表谁谁谁进去，比如说，在美国的教育里面，如果有一半的人他认为，小孩子受教权应该属于。家长啊，先不讲这个好了，劳工好了，我讲劳工，这最直接。工会领袖希望他们工作时数减少，工资上升。啊，属于产业界的人希望工资降低，工时增加，这个就产生利益上的冲突了。啊，谁是强者，谁是弱者，很难讲。啊，就看那时候怎么样在那边角力。角力的话，就要舞台，舞台就有游戏规则。他的舞台就在你身上。就是你们那个做决策的每一个议员、参众议员的身上，议员身上接受到压力，做了一个决策，再去施压内阁，哦，是不是？过去都这样子嘛。那好在林金麦的 nature of this business 不再像是这样子了哦。好，再讲，让我们下再讲，先不讲这个，来再跳，我们再走快一点。好，先讲这个，大家换一个步调好了。我应该讲吼，当我们的内阁或者做决策的人，我们一定要有一个起码的
对于经济的运作有一个概念。哦，整个市场，整个资本主义是怎么 run， 怎么在做的？请盖丹先听，很简单。在以前启蒙的时候，哦，人开始去透过科学的方法去认识这个大自然，对这大大自然的来对，就找到很多 R&D， 就是 research and development， 就做研究方面，发现很多自然界奥妙的地方，就产生了 technology 技术。我举个例子，比如说你发现蒸汽，哦，然后再从蒸汽制造一个内燃机，哦，这个机器可以运作。所以以前做一双鞋子可能要一天，只能做一双两双，但是你有这些机器料，一天可以做一千箱出来啊，速度很快，所以制造了很多的产品，说拿到市场上去卖，赚很多钱，那钱又拿出来教过来做 R&D 又继续又做新的技术又产生，这就是资本主义一直在运作的方法。过去人类就是找到这个资本主义运作方法，照今天的人类的生活方式。过去我要跟你说话，我都要背两粒山再给说一句话又回来，现在没有，手机一打就有了啊。过去手机只是打电话，现在还出智慧型手机，这就是不断的 R&D 之后产生新的 technology， 产生新的需求，需求里面再买东西，用钱去再刺激这个轮子在转，这个好像一个轮子在转，滴滴嘎。R&D 给人 insight， 哦，看到自然界的好的地方 insight， 然后 technology 给人 power， 给人类 power 去 control 这个东西，最后。reward 奖赏是什么？到市场去卖，探究这集，这个就是资本主义运作。因为这个轮子转得好，所以 ignorance was overcome。现在大家学知识愈来愈厚啊，更加不识字的较少啊，大家拢知影捌代志啊，所以这是这个的结果。然后什么 disease was cured？ 过去破病，你要钱去做研究啊，啊钱对都要来。如果在钱不多的社会里面，不可能做。医学研究啊，所以人类平均寿命低嘛，可是因为资本主义开始运作之后，就因为这样产生钱去做 R&D， 才让人的寿命延长嘛，人类的疾病就获得控制嘛，你才有钱去做研究，才啊不就贵啊，哦，那这个就是这样出来的。还有什么 poverty was 穷的情况跟过去都不一样，过去有吃饭吃不到饭的问题，现在没啦，你只要肯做都有东西吃，就算你没听走，政府也想办法给你吃，把你养到活，这是 过去的社会没办法想象的事情。可是因为资本主义的运作变成这样啊， human rights awareness 就开始注重人的权利，人的，所以人的尊严因为资本主义的运作获得保障，现在比过去的人更尊重人嘛，更尊重人，然后哪里发生什么事情马上就去找，对不对？哪里的人被迫害其他人都知道，马上去关心。现在的社会的确，我光讲好的地步哦，比过去是好就多了哦。然后战争的形式也改变了，看他动不动的贵啊，霸板狼戏。今晚因为资本主义运作，高科技的武器只做什么斩首的行动，区域局部迅速的战争解决纷争，要不然就透过大量的沟通把纷争也解决了，这是未来的战争形式。基本东西在消失于无形当中，战争都怕掉啊嘞，都先嘞。这个已经是跟贵体单所认知的世界不一样，因为这是资本主义的运作。好了，美国不是跟咱讲啥，上惊恁台湾民进党惊这样共产主义啊。那什么是共产主义？我来讲，怎么让资本主义这个轮子不运作？几个方法，让有钱人觉得生活很空虚，让穷人觉得生活很满足。怎样意思？穷人觉得很满足的意思，就我没怕病啊，我起码的需求都有。日本过去有一本书写下流社会，下流社会就是日本有一个现象，很多少年人一个月不用赚到一万块，住他北部人家啊，每天就上网，你要看所有电影一次就可以看完啊，去卡拉 OK 买 7-11 便当50块而已啊，每一天就在里面上网，上在网顶啊，朋友这样 hang around， 不用赚多少钱呢，你干嘛？这生活就已经很满意了。Uniqlo 背几个衫嘛，不花这钱啊，也打扮得漂漂亮亮的、啊，也可以过他的社交生活啊。这就是下流社会啊，下流社会狼一追，这个社会就动不起来了，因为他没有想要往上努力的动力了。啊，有钱人都去吃斋念佛，他就完蛋了，他没有需求了。
啊，你的高宅高级饼被没有下档，你制造给谁？你如果说我只要手机就好，干嘛要智慧型手机？那、啊、就不对了呢，就 走向违反这个运作的方向呢，是不是？这个轮子不转，人类就要历经浩劫。浩劫一下，又回到原始时代哦。目前我开始跟很原始的部落赶快哦，你这样资本主义这个不运作，不继续滚下去的话，人类经历浩劫。那怎么让这个轮子继续滚？有钱人要的更多，穷人觉得要努力往上。所以呢 ，Vigo 为什么他要做自己几个动作？你怎样吧？你可能搞不清楚为什么美国要讲要民主。我讲 ，democracy 是一个基础。democracy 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关系，就是 participation。民主的机制里面哈、哦，大家都会参与。有参与的话，这个轮子才动得了。如果一群人都不想跟你这有关，一个贵爷荒郊野外生活，阿雷杰海呀，这个机制滚不起来。民主机制希望大家透过投票来参与国家的政治，还要参与国家的经济，所以我们给侬差 participation 我讲几个简单的，领导吼，那领导吼，领导办什么活动都不爱参加一个，啊，搞来过几，搞来几季，这个家庭就活络不起来了，当不起来了。哦，团体里面如果有这种人也是一样，所以民主这个资本主义是机制是希望更多人的参与，更多人的贡献，一直把轮子往前推。啊，轮子如果停下来的时候，制造生产没有人买，啊，可以关了。停滞，经济停滞，停滞的失业就增多，失业增多，暴力犯罪就多，暴力犯罪的家庭就破裂，啊，过来的人类就走向灭亡嘞，很可怕嘞。你要么就一开始不要嘎这些轮子，现在一嘎给了都一定要嘎落去啊！一定要走下去了。现在没有网络，没有这些东西，你不可能往回都走工回去过去的日子，不可能啊！那现在还有一个，其实转的速度的快跟慢的问题。你快的话，拍谁啊？就很像，就像我们秘书长讲的那个杯子啊，宝特瓶杯，现在还没有技术把它完全处理掉。你科技在发展，会有一些 byproduct 副产品，可能是负面的，可它需要时间去解决。不是因为有这个东西，我们就禁止不使用这种东西，而是我们要更快的想出新的科技来解决这个污染的问题。你说排能减碳好了，你现在要做就不要烧石油吗？马上经济就是停滞下来哦，股市上反映出来哦，有没有？你如果今天有一个政策，你们是内阁啦，南宫。那、为了响应节能减碳，以后那个卖场的温度往上调两度，起码24度、25度，以后变27度。啊，你如果卖场开始闭抓哈，无人要去啊，无人要去就无人要买物件，没有人去逛啊，你东西卖给谁？你努力辛苦去做物件，被别人抢，就影响消费，影响消费掉的经济就停滞，经济停滞掉都害你啊。所以你政府官员还是议员，你做决策不要一面哦。你牵一发动全身啊，你要有这种概念，你在怎样讲，我什么样的法案可以刺激台湾的经济一直往前走，让更多人谋到福利，往穷的往节省的方向绝对不是一个对的方向，没有错，我们不要浪费，但是不是叫你不要消费哦，那你怎么去拿捏，叫你消费又不要浪费啊，这一点都不容易，就靠教育了哦，那这个就知道了吧哈、哦。但另外一个，在资本主义运作里面需要有民主机制，所以美国到处在推民主。还有什么 freedom of speech， 在这个机制里面一定要有透明的资讯，到处的 spread out， 你才能够把最有效的使用这个机器嘛。freedom of speech， 你如果限制某种机器的话，它就不是一个完全运作的机制，比如说。我们限制某种程度的语言才可以走的时候，也就是说某些人被 suppress 他的意见的时候，应该这样讲，因为某些人的利益，所以你不准某些人的声音出来的时候，就变成寡头占一个，这怎么讲，在共产主义限制机器的时候，当人民的声音没有完全的发挥出来的时候，它就不能表现出人民真正的需求，
没有真正需求被听到的时候，你所制造的方向就是误导的。误导的话，你就会制造浪费，你的制造就不是有效率的制造。所以 freedom of speech 很重要，哦，然后 education 教育也很重要，因为教育提升，咱才懂得怎么去消费。如果没有教育，你不懂得怎么消费。啊，消费也是这个主要的力量来源哦。还有一个媒体，它一定要媒体的 freedom 加上 freedom of speech。还有一种 multiculturalism， 叫做多元化的社会。你就看得好了，我今麦讲这几样哦，这是美国在全世界各地在推的价值观。不要讲美国了，所有资本主义国家都在推这几项价值观。你也干嘛就奇怪？为什么他们要推这个？其实就跟资本主义是挂钩的。你一旦走上这条路，这几项事情都要走。哦，人民的参与度，哦，多文化，鼓励多文化。如果多做一种文化，大家都没有 motivation 去消费了。如果大家同一种同质性的社会，没有人要消费了。我们要鼓励多元，所以在民主的社会里面，每个小孩子都有他自己的才能发挥出来。贵企单干哪？哎，过去台湾是在这里哈，制造业，丁管嘛唔知，下卡嘛唔知，所以人叫你做啥，你就做啥。啊，慢慢有些台湾的公司希望通吃，所以开始做品牌，好不好？华硕做电脑，开始做品牌，结果也没有得到好处啊？为什么 ？PC 突然需求降低，因为 iPad 取而代之，所以他不光是在做品牌，他同时要考虑这整个循环 ，R&D 也要做啊，新的产品要出来啊，要不然人家这个系统一转换，你都没去啊，你做品牌也没有用啊。那美国是从头到尾都是走过一套的人哦。按台湾的公司就是维持在这里哦，不管再怎么做还代工哦，阿哥不怕都做过呢。好了，这个大概就是讲，就是整个资本主义运作的方式啊。我先讲到这边，来再继续往前走，再往前走。Governing， 反正人有人的所在都要管理哈。啊，这是过去从苏美文化到希腊，到早期的印度、罗马，都是走过这些所谓的 governing system。再往前。再走下一个，再走下一个。OK， 这是美国他们 Constitution 里面写的前言。哦、We the people of the United States, in order to form a more perfect union, establish justice， 就说他们这群美国白人早期哈、哦，就是白人，然后Protestant 就是清教徒移到美国的时候，他们的一个宣言。啊，他在所谓的 We the people， 不包括欧郎，也没有包括女人，女人是后来才有的。早期只有一群白人的清教徒，他们建立这个宪法。所以美国宪法到今天已经做了很大的改变，包括把女人包括进来，把其黑人也包括进来，哦，也做了很多改变。但是有一个重点，形成生命命运共同团体。讲到这吼，咱台湾过去没有办法形成。We the people， 那公美出来，为什么？另外两种人嘛，效忠对象不同，人种也不同，不同国籍，不法都形成共识，不法都以命运共同体，因为要跟你到处对做不来，但是咱今麦拢有啊，我们就是命运共同体，我们怎么思考方向是互相牵制在一起的哈、哦，所以我们就可以像美国当初写宪法那种人弄一条新的方式来讲说，我们命运共同体。来一起创立，不来一起来坚守这个台湾民政府这个系统，来执行这件事情哦。瑞，我讲到这个哈、哦，真侪台湾人真爱讲一句话，讲啊，大家族群就融合啊，才何必啊？那混来混去被冲起来。我讲哈、哦，一个实际上而已，台湾人哦最没有资格讲这句话，为什么？人比人较少，啊，我给大风，啊，希望人家来，啊，结果家己拢揽甲无去啊。连自己的基本的 identity 都不见了。我举一个欧洲的例子，瑞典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瑞典等于在欧洲国家最开放的、最欢迎移民的，所以他移民这些是很开放哦。结果呢，没几年之后，大部分的北非啦、伊朗啊、伊拉克人都移民到这边来了。到现在为止，瑞典有将近20%到25%的外国人。结果我说，而且瑞典人家里又不被生。很恐怖哎、欸！到最后这个国家怎么样？你一开始给台风对吧？都欢迎各国移民，到现在已经惊掉啊！他们自己怕到了，他们以为他们以前很先进了。瑞典就是那个什么监狱里面要开冷气，还要给他特殊教育，还有每天要
三餐营养就是瑞典啊，还有康 A 啊，杀人犯也是这种 处置方法啊，杀人犯有杀人犯的权利啊，另外瑞典就是这样搞啊，搞到后来已经被吓到啊，所以他们现在有时候外国生跟他们本地生的要分开来，工作条件又不一样，他还是要保护他自己的。哦，瑞典是一个很好的例子哦。好，再来，接下去我就不讲这个来，然后 ，Aspect Justice 过去那的法院嘛是应该啦哈，然后 Provide 群体防卫啊，这是美国会替我们提供的哈，促进所有台湾人。我跟你讲，在大日本帝国那时候没有所谓的偏远地区，整台湾是一个美国那么多都没在偏远地区，想到台湾有偏远地区照顾不到的地方，那就是因为是中国流亡难民，没被给他只有中国中国写嘛，村内都变偏远地区嘛，台湾才这么小啊，哪里来的偏远地区，应该每个地方都照顾得好水好水啊，怎么有这个所谓的偏远地区的观念，不对呢，你知道了吗？你们过去以为理所当然，哦，那是偏远地区，拍谁啊？不到一个小时、两个小时就可以到的地方，不叫偏远地区了。那些人你绝对照顾得到了，哦。所以你不能看到一到台湾，第一个就是全岛的环岛铁路弄给你弄好嘛。你只能去看花莲、台东也都市街、都市规划弄完呢。偏远地区连澎湖都有设州厅呢，澎湖州厅呢弄完呢。连离岛都有澎湖周边，没有什么偏远地区了。台湾就这么小，每个地方都好像台北市一样这么重要去处理的。对，他过来 prom 啊，确保 secure 自身及下一代。公德，这我要讲一个字念哈，种族灭绝。公德，种族灭绝。我再回到那个人的那个 migration map，human migration map， 就人类迁徙图，再往后迁徙图。对，再往上一个，这个没有看过的请举手。怎么会这么多？来，请发奖。我很惊讶的发现有这么多人没有看过我这堂，没有看过，有没有上过我这堂课？哎呀，柯林，你们都是神拜，比我早很多期的人。外公啊，好了，那我就再讲一次。我跟你讲，最近的哦 ，DNA 研发很快了哈，研究发展越来越先进。所以现在用那个棉花棒在口腔来刮一下啊，拿去实验室，很快就把你的 DNA 几万对的那个染色体要列出来给你看，在电脑里面就列出来了。那我们人在传宗接代的时候，你的染色体会复制 duplicate， 在复制的过程当中偶尔都会有误差产生变异啊，这个变异的话，所有从你这边生出去的后代都有同样的那个记号在身上，所以你从这个倒追，就知道你的北部是虾人，啊，你又是虾人，对都要来。所以他们就把整个人类的迁徙图，人吼，这个是不是我做的吼？国家地理杂志有一个叫 Dr. Spencer， 他做了一个 Genographic Project， 你上网去找就有了。Genographic Project 就是根据我刚才讲的变异细胞，找了70万个样本，把所有人类的迁徙的图画出来，都人对都要来的啦。所以你全世界人最后从哪里来？非洲啊，有没有？非洲，他们叫 Scientific Adam and Eve， 就是根据你 DNA 的变异，结果这个是有时间表的哦，这是60000年前对家出来，所有的人类哦，60000年前对家来。啊，可能你较有兴趣讲，我较有兴趣，我无关于非洲对家来啦，美国人对家来，我归台湾对家来，我给台湾对家来。你看 M174这条线。对家行到南叶门，走到印度的南部，啊，佮走到马来半岛，佮走到印尼，啊，到台湾，这40000年前的代志，40000年前哦，40000年前了，佮日本，可能30000几年前，到去韩国北部，再就去所谓的中原地区，中原地区内底有几啊款人，有位，你看，有迄个中亚来的，有位西藏来的，有蒙古来的，有中亚来的，有欧洲来的，所以伫个所谓的中原地区。30000多年贵亚金狼染这会，所以谁是杂种？中国人是杂种啊，大杂种啊，因为是所有人的汇聚，叠拢叠加嘛。杂种是因啦，啊，咱叠加已经40000年，40000年来真无甲人沟通嘛，咱住在这岛内底生团嘛，迄是到最近这几百年，伊这内底变作大文化上的强势，开始被掠夺台湾的资源嘛，
再来侵犯咱嘛。虽然台湾真侪人都想讲家己是啥物，有中国来，根本唔是嘛。咱是伊的祖先呐、啊，数典忘祖是他们呐、啊，对不？北周是因啊，咱是因的祖先啊，因周公级的啊，拢对在遮来啊，没错吧？啊，嘛没错，咱印尼人嘛是咱的祖先呐、啊，非洲嘛是咱的祖先呐、啊。我只是说，让你把科学证据摊在你面前，掏把台湾人过去的梦魇啦，甲你讲你是中国人的子孙呐。来，我先看一下后一个图，再搁转来遮。哦，先看这句，所以 Dr. Spencer 讲这句话哦。The greatest history book ever written is written in our DNA. 最伟大的人类历史书其实记载在咱的血里底 ，DNA 里底。甲抽出来就知啦，无通啊，互你凊彩编造故事甲谎言呐。你中国历史几几千年，我伫咧讲四万年的代志呢。所以咱真侪人想讲，我讲葫芦话，你就变葫芦人；我讲客话，你就变客人。结果拢唔是，拢伫 MET 四后代高沙族甲平埔族的后代。想讲家己讲这款语言，就变这款人；啊，对这款姓，就变这款人。结果拢唔是嘛？你的血液来，这都唔是嘛？了解吗？来下一张。哎，对，这都是安尼啊，这都更加清楚。咱本来是啊，部落形式叠加出古啊，西班牙已经来加，啊，后来有大都王国过来，西班牙、荷兰、大清帝国殖民地，搞来熬到日本，大日本帝国，真正。下关条约里啊，铁爷秋桃就开始建构整个台湾岛的主权。啊，到1945年4月1号，干嘛？咱做一个很重要的改变，叫做永久性的系统改变。英文的啦，咱的血统是 ME74 后代确定，但是咱的国籍嘛确定，就是大日本帝国的臣民。两个都已经确定，你不要怀疑什么？啊，伊讲无咯，啊，阮今麦唔是讲台语，唔是讲中文，我还讲歹势，是因为这个。暂时性的系统改变，一被改掠夺资源一存，大清帝国改以文化，你看教育、语言、姓氏、宗教拢改输入啊，对伊的人做就会来啊，因是文化上的强势啊。过去咱的姓啊，那是父母亲戚阿公、爸甲外名啊 ，Peter John Rock 啊，阿 John Rock Water 这是阮囝的名，啊都追两代嘛，因为平均寿命不高嘛。其实这套命名系统跟印度现在很像的，啊，那姓你说什么姓林啊、姓陈啊、姓齐都不是啦，那种中国那边的，啊，以前是一个王打败其他的部落，中国那边也是很多部落在杀来杀去的 啊当国王的人我占领你，你这种对外姓嘛，是这样有这个姓氏在开始的嘛，啊，就懂这种系可以拖的，啊，我们是母系社会，以前男系就要去撒精子就变成我们的人，变成我们变成他们的人去，对不对？他就玩文字游戏嘛，啊，他这个好像八爪章鱼一样，八只脚的章鱼，章鱼的用不同东西给你捏的语言嘛，一来他街头给你台湾人的语言都给你换过来嘛，不准讲台语嘛，没再攻击语嘛，你突然你的基本的武器已经被他拿掉了，缴械了，啊，就给伊的系统给我灌你，啊，起码你用中文在思考，你所有物件用中文在思考，你知道？啊，所以我为什么一开始用英文跟你讲，让你跳脱那个环境嘛？你没有跳脱中文思考的环境，你没办法用新的观点来看这件事情。因为随便讲啊，你去 Google 啦，网络上查一下 Google 什么东西，你如果用中文 Google， 你只看到中文的 Google 的 information， 所有的英文、日文你都看不懂。啊，你也知道，媒体是谁？是对中国来讲是什么？党的喉舌嘛。动的哪熬嘛？他们只讲对他们有利的话嘛，所以都得日本的行。你现在去 Google 讲到日本的，一定是负面的，讲哎，今晚这aggression 啊，什么拜靖国是坏蛋啊，什么东西弄点骂嘛，对不？你只要看到中文媒体，一定是这样，没有例外，就表示他的媒体是他在掌控的嘛。啊，你想得到一个中性的资料怎么样？进到英文系统去做 search， 进到日文系统去做 search。你整个世界观会完全不一样，所以拜托诶，啊，拜咱的语言，官方语是英文跟日语，今嘛都开始好学啊啦，赶快加油，好不好？它会让你的观点完全不一样啊。还有包括宗教哦，不是干那哦，宗教啊也教育，也媒体，八爪章鱼给你丢掉掉，所以你今嘛在做什么代志？
甲因个脚拢个剁互掉啊！咱个内阁要做啥物代志？就是咱起来了，甲伊所有较早绑个台湾人身躯个脚拢甲剁互掉啊！你剁掉了，要取而代之什么？你要拿一个东西甲取代掉？啥物取代？语言剁咱的英语甲日语甲取代掉，对不？咱都有全新的思维嘛，宗教嘛是同款嘛。贵杰东最爱输入的宗教，宗教是自由没有错，但是你宗教如果夹带着政治的理由，被改成限制你的思考，一尊你都要注意。姓氏嘛是同款啊，伊都用姓氏被改成套住，讲你是温家，结果你查查袂追不过去。哎、欸，你改讲按照 DNA 温是恁做工，恁拢来家摆，就是安尼，真的是这样子啊。所以你用这个新的科学证据取代掉他的姓氏说法，对吧？没有错吧？啊，我们也有强大的日本文化，也当作咱后盾，保护咱台湾本土的文化。啊，甲做伙，啊，嘛够多多啊，够好入美国占领啊。所以我们有美国的思维，啊，世界两大的强国的系统在我们身上，你说还惊因过去安怎？对不？这样在我的头版对哈。所以要问你一句英文字 ：Are you part of the regime who suppress the truth？ 你现在是不是还属于那个 suppress the truth， 就是压迫我真理的那一群人？压迫，让这是经历嘛？法理是真理嘛？让本地身份这是真理嘛？但是他用这个来压迫，包括媒体各方面 suppress 就是压迫这个 regime 这个系统。你是原来是还是在支持这个系统？你乃是学校老师继续教中文，教中文的中国人的思考，你就在支持这个系统。啊，民进会不会起来了？我们就要另外一个系统，我们就要问台湾人一个问题：你是不是还在继续支持这个系统，还是你要跟他切割？时间到了，好回去啊！回到大日本帝国的系统里面，我们重新建构，让回到原点。什么原点？让战败那一点，回到让卡在大日本帝国，让战败那一点，对下个等级。我们不需要建构任何东西在他们的系统里面，完全没需要啊、哦！来下去，现在知道了哈、哦、啊！所以，但是跟你恭维对话，这群人都属于这群的啦。吃饭、睡觉、唱歌、跳舞、买东东，对不对？那叫做资源回收人，我讲给嘛。啊，够有人不知道资源回收？哎，不知道我讲资源回收人，你讲起来像假球。我再讲一次，没问题。哦，还是有人知道。好来，资源回收人就是跟他的贵气哦，部落之间抬来抬去，对不？通常把对方的部落酋长准备做啊，把对方酋长头剁掉，要啊，内底人拢抬了了，把土地占起来，水源占起来。啊，但是久了以后，应该嘛安尼唔对呢？啊，土地占遐大，我嘛是爱派人去噶耕作嘛，所以较贵气安怎？都甲恁较敖的、较歹的拢甲抬死，过去几日吧，就是安尼啊。台湾人的基因拢甲抬了了啊，剩下产量即款的老弱妇孺啦，继续伫遐竞走、趁钱、交税、交互因。啊，香港隔壁香港就是安尼啊，英国总督来啊，啊恁就是跑马啊，啊就努力赚钱啊，时间到钱抽来提走啊，就是安尼啊。啊，台湾人真侪都变做这款的啊！哎，讲我反正现在住地堡啊，我开 Lamborghini 啊，我开 Bugatti 跑车啊。可是问题哦，拍谁哦？你的名字叫做奴隶哦。你五十万人上街去抗议，一百万马后，你永远改变不了游戏规则。为什么？人是统治阶级啊！所以秘书长跟我讲，一条石头放一家做你总统嘛，是会使。一条石头放一下做你总统嘛，是会使。为什么？伊是统治者啊！你看他跟老五十万人靠人数不好嘛？靠人数谁占到便宜？媒体占到便宜嘛？你改变不了游戏规则，那叫做奴隶的思考，奴隶的阶层。他说：“我有自由啊，我有自由买这个东西啊，我可以享受人生啊。”可是你的名字叫奴隶，你的小孩子接受奴化的教育，这都是安尼啊。虽然今麦去搞定管啊，叫把这人的刷好照啊。有一天这美国叫建军会，让我们回去原来的国家，恢复我们的国籍啊，就是这样一波一波来啦，别想说自己外交，自己要带头一排啦、哦、好，再走下一个、欸、回到上一个，我上面是不是写了一个不好意思，刚刚那个
对，这个。OK， 好，下一个。这是美国国会的，再下一张好了，我们再走下一张。OK， 哎，这个也是蛮让人家感动的哈、哦。我跟你讲哈、哦，咱这个系统是有天皇对吧？咱的宪法我们也是制宪哦，可是我们的宪法不是人民产生哦，美国宪法是人去定的嘛，人民去定。等一下，宪法一下。1889年通过天皇向黑田青龙首相亲手递交的方式发布，即所谓的钦定宪法。皇帝把宪法交给首相去执行，了解吗？这个观念是不一样的哈、哦，它是一种倾听的机制，统治者想倾听人民的声音的一种机制。所以你看，那阵天皇讲的很值得一看。你看，广兴会议万机决于公论，就是用民主的制度来。就第一个君主立宪的制度就是这样、哦、广兴会议万机决于公论，对，大家可以讨论做出结果，不是我这个天皇讲话就决定，你们可以去讨论，这就是民主机制。第二个上下一心，圣斩金轮，上下一心，我顶管跟下骹大家用一个国家里的人，咱的心是同一个的，没有分开、哦、这种是一起生命共同体。第三个官武一体，以治庶民，各遂其志。哎，各遂其志，这个很重要呢。每一个人都有他自己天生不一样的才能、智慧，但是贵体弄这种压制嘛。以后真正天皇希望说，每一个人发挥他自己的才能嘛，上下一体，啊，个同心。从上面呢，物使人倦怠。那今嘛，台湾人为什么压身不爱做代志？你的才能没有得到发挥嘛，没有机会让你发挥嘛。那以后是希望咱台湾每一个人，大大细细、巧的、戆的、敖的、憨的，拢会当有头路当走呢，有不同的位置跟你来发挥呢。不是说每一个人巧照都本拿奖，无啊，我是让每一个人都有他不同的才能。你喜欢艺术就艺术，喜欢跳舞就跳舞，对不对？各遂其志，勿使人倦怠。那是安呢，无人会亚身啦。对人生是充满朝气的，要去努力的。那整个那个。整个国家的系统是 run 起来，就是我刚才讲的参与，大家对这国家有新的投入、新的参与，黑起完全不一样哈、哦。来破除旧有的陋习，一本天地之公道。贵企的古为日本一尊哦，你等下明治天皇一不一尊天皇，叠公鸡给他逮起尊，他面对是过去几上千年的日本的文化哦。贵企为翻，你看翻日本有什么翻？土佐藩什么藩那种制度，有武士制度，他要讲很深长很深远的意思、哦、求知识于世界，咱现在只求知识于支那，你知道对不对？你现在所有台湾要求知识于支那，不是求知识于世界。一尊天皇的功绩故为啊呢，咱的也成名要求知识于世界，转世也该去收集资讯啊。啊，你唔知英文怎么求知识于世界？你要透过中文去求知识于世界吗？啊，完蛋了嘞！所以你要整个语言给盖起来嘛，用英文求知识于世界，大振皇国之基业。那在哈，一听到天皇这关恭维一关气度六，整个人就被鼓舞起来嘛。这才丢嘛，这才是咱的未来嘛。哦 ，OK， 好，下一个。OK， 直接念这个，在这样的限制底下，现阶段我们能做什么？第一个。帮助大日本帝国台湾本岛人生存下去，现在不是活得好好呢？错，大家都以错误的认同活着，把大日本帝国臣民从流亡政府、诈骗民主系统各党中叫出来，成立日本台湾军，清楚知道什么是生存战争。哎，咱这不是真多不同党派的人来这演讲，我来讲，伊拢是去用骗去啊，进入他们的系统，但是伊的身份是本土台湾人，是台湾本帝国的臣民。所以你也不需要跟他讲什么，因为他是在那个系统里面被混淆了。咱都来弄个丢丢出来，时间到啊！我在这边演讲就是叫这些在民进党啦、啊、在国民党来对台湾人、在亲民党来对弄丢丢出来。咱成立日本军，我们新的认同已经出现了。时间就是现在，不要再丢丢啊！哦，现在就直接呼吁哦，呼吁各党各派来对。认同政党国民党该剩一坨一人喝出来，时间到都要造出来、哦、清楚知道什么是生存战争，但为了 M174 的后代，大日本帝国臣民的生存叠加战争、啊哦、
透过立法配合以及监督行政部门，帮助台湾在废墟中重建家园，知道什么是日本帝国迄级的建设，文化建设、制度建设跟经济建设。但以后再有空再讲这个。当一个称职的衔接角色，咱今麦起 transition 衔接角色。台湾民政府是一个过渡性质的政府组织，但是发展方向却是很清楚的，就是在美军宣布台湾被占领状态结束之后，将成为正式治理台湾的政府。受到第四个，在受到安全保护期间之内，建构一套可供未来后进议员参考的议会制度及文化出来。相当可以说安全保护，大家都是素人啊，我们有一个 grace period， 就是你犯错不会犯太严重的错，你只要执行命令就好了，别改了一个行为有的没有，有一个安全期，你犯错 OK， 从错误中去学习 OK， 我们容许很大的错误空间哦，但是你要学习马上修正、啊、但是我们有目的的，我们修正跟学习是要创造一个新的系统给我们后来的人，过来被接我们的位的人，咱欸，在座各位的历史定位已经定了，你知道吧？我不管你过去有什么事情，你现在台湾民进会参议员、众议员、内阁、郡守，就是你的历史定位。欸，咱人活在世上没有多少年，以后人怎么看我这个人？你现在定位已经跟其他台湾人不同了，你已经定了，关键性的人物、关键的情况、时间点上，你做一个关键的事情，就是这样子啊，大家知道自己的重要性了齁，不要小看哦，学会如何倾听人民的声音，忠实反映倾听人民声音哦，这下面叫做倾听，我叫你去给你做猪郎，但是你要听人民的声音，你要听哦，也要听 啊比如说这群人都是中国话的台湾人，要怎样你要听他声音，比如说他说、啊、你下次说英语日语是谁也要说啊，不要回去中文的系统，你可以这样做吗？我们法理清楚的人不可以这样做，对不对？你都在供，为什么不可以这样做嘛？对不对？所以忠实反映在议会场上，好让行政部门准确的掌握民意，解决人民的需求。哦，来下一个。哦，贵几呢？日本大日本帝国宪法第一章天皇啊呢？哦，他是统治者、总揽者。哦，帝国议会、众议院、贵族院、国务院、书面裁判所啊，人民哦，军队，这是咱的系统。OK， 下一张。我今天时间不够，我要在十分钟内结束。来，下一张。再下一张。再下一张。议会制、内阁制，这个大家自己去上网查就好了。打内阁制、议会制什么？来，下一张。走快一点。再走。好，功德 J。美国在设计所有的系统的时候，他们做一件事情哦，他不像咱这么天真的以为人是善良，我也不天真的认为你们这些人都是善良的，就像美国人不会这样认为一样哦。虽然叫素人哦，来，人一共人哦都有好跟坏，染这会，啊，坏所在就是什么 susceptibility， 就容易受影响的，很容易受人天性是就容易受影响，受外界影响，人家讲这有歪呀，讲黑的歪呀。第二个 passion。就很有情绪上被导引到别的地方，这是我们的弱点哦，狼的弱点 intolerance， 没办法忍受意见跟你不同的，就是情绪上的反应，这无法忍受这个哈、哦。还有什么 greed 贪婪，我都讲过，500万美金千万美金坑你头前，你要提无？叫你改变你的法案，你要不要？贪婪就跑出来哈、哦。那另外一方面是什么 good， 就是人有什么 capable of reason。理性分辨的能力，这是每一个人都有哦。我现在说每一个人哈、哦，还有 self discipline， 你会为了达到目标，每天去练身体，哦，每天去念书，都会嘛。过去大家打拼，你读册拢是安尼嘛，会 self discipline。第三个 fairness， 都有公平的观念。所有人哦，我现在说所有人都一样，都有公平的观念。你给他提问讲，你讲不公平，我们都有一个是不用教育的哦，全世界的人都有同样的公平观念，很奇怪哈、哦，所有人类哦。但是呢，他就讲一句 ，Madison 就讲过一句话：如果人所有的狼人民乃是拢天使的话，那不需要政府了，对不对？每一个人都像天使一样纯洁，啊、守命令啊，这个人民需要人家去管吗？不需要嘛，就是他们不是天使，所以需要政府管。那如果管人民的这些政府官员，如果每一个都是天使的话，
就不需要所谓的内部跟外部机制给你控制。就因为这些官员、这些这个政府机关是组成的成分不是天使，所以需要有内部外部的机制把你喊这条的啦。所以这就是美国他们在设计这个宪法、设计三权分立，他所考虑的东西都是基于人类不是天使，要这样去设计。安内在哈。那现在比较难的东西，就第一阶，首先呢，这个政府能够管人民，然后第二步就是让这个管人民的政府可以自己管自己。难就难在这里。现在难在哪里？第一个要向这批政府去管人民，人民愿意听你的。第二个难的地方就是，这个能够管别人，这个政府自己可以管自己。哦，难就难在这边。OK， 下一个。好，这就是他们当初美国人怎么设计这个，赶快。那么以后，那的系统也会 check and balance。还有五分钟来，所以总统可以否决国会法案，提名联邦法官，最高法院可以决定总统国会法案违宪，国会可以弹劾总统、联邦法官，一个签一个，一个签字一个，一个签字一个 ，check and balance。好，下一个。好，下一个，再下一个。OK， 好的阁员，那怎么样？所有与我们大日本帝国臣民，又是战败者，在主要占领全国底下被占领的身份不符合的，一律除掉。我们的身份确立之后，接下去就是符合这个身份所有的事情。哦，比如说什么？那你是大日本帝国臣民，你应该念什么书？跟我个四书五经没赛嘛？哦，不对了嘛？你受到的教育要哪一种教育？就跟以前皇民化政策来走的事情一样嘛，你要学自己嘛，对不对？你要认同这个真正的让你本来身份该有的东西嘛，做这个身份底下该做的事情嘛，啊，支持整个日本的 welfare， 不是支持别人的 welfare 嘛，我们要凝聚在一起嘛，哈，那不符合的一律除掉嘛，跟我们这个身份不符合的物件都要去掉，我管你过去有什么习俗习惯，慢慢的，我没有强迫，但是一定要走到那一步去。他过来，符合我们大日本帝国臣民身份的，一律吸收再教育。你只要身份对，我管他你过去做啥，国民党还是民进党还是亲民党，拢好，回来给你正确的教育，让你盖起来，因为你的身份符合嘛。我们是按照你是什么身份来决定接不接受你。OK， 哦。然后采用所有利于台湾下一代大日本帝国臣民的方案，好的方案能采用，战败点开始，哦，接续传承大日本帝国在台的政策，贵企因为战争停滞的那个政策继续推回去，啊，贵企因为流氓进入家后被冲的物件都要拆除，啊，以前被占领的土地要回来，啊，就这样子啊，就恢复战时那个原点，啊，怎么去执行？以后再说，哦，然后接受主要占领全国美国对台的计划并执行，他到底 legal 还是让你讲那个？我们现在直接回去的状态不是回到大日本帝国，我们回到被美军占领的状态，所以丁管是有人的，没办法随在咱走，所以大家要先有心理准备，不要做超过我们身份的事情。OK， 等到这个阶段结束。美国如果答应 ，OK， 那我们就过去。OK， 接受主要者哈，习惯于 TCG， 有其持续性，也有其变化性，会调整。我们持续性，我们一直走下去，但是也会变化，随着情况改变，那也变化。持续不断的学习 ，make continuous learning a way of life， 把不断的学习成为你生活的一部分呐。所有让的内阁阁员，那每一个人学习是咱的习惯。剩下人生的日子，无法都让你清闲的啦，不会有老人痴呆症的，因为每天都在学新的物件。你光是来这边念法理，我觉得你已经不得了了，真正不简单。你每个人都有你们的专业，结果都这么清楚法理就不简单了哦。Learning new agenda and new goals along with new application， 新的议题会一直来哦，新的目标、新的议题、新的应用。不要只会斗争不会生产的掠夺者，要能够遵守命令发挥创意的生产者。咱来的人不要是掠夺者，
哦，不要权力斗争的人，我们要的是生产者 generate 正面的啦，正面的啦，你富民被给人给我斗的啦，过去就支那人文化的、就是看不得人家好，把人家拉下来。我们是鼓励，但是帝国的臣民是鼓励人家比我强，比我好。下一个，好，再下一个，再下一个，我们来讲一个哈，再下一个，到最后一个，我时间不够。好，所以公牛这个部分再上一章，这就是你们去的专业哈，你不可能比人家搞哦，所以你需要幕僚。这个幕僚我跟你讲哈，不要找比你笨的。你们的权力不会被人家拿走，要放心啦，不要找比你笨的，一定要找比你聪明，比你较敖，比你较强的，做你的接班人嘛，对不？啊，那以后才大家才会，民进会在越来越强，越来越强嘛。你要看人家比你强，然后你看美国，他任何一个议员里面，他有多少幕僚在那边帮他，付了多少薪水在养这一批人？赶快嘛，你们区也是有一批幕僚在你后面嘛，你咨询他们嘛。用 Q 一根紧紧连 QQQ 的台湾人来接你的位嘛，或者当你旁边的保护嘛，这样我们就不会担心啊。你去金人啊，啊薪水啊，反正是啊，不是你的老板啊，对吧？好，我们时间到了，我讲到这边。各位同心，下课休息10分钟，然后等一下10分钟后准备考试，谢谢。